看看不行，这鞋不要了，带俩饼干，省着前期支援他有点慢。소환사의협곡에오신것을환영합니다미니언생성까지30초남았습니다내여정은이제시작이야啥玩意儿呢？我看有哥们说骂你一句至于吗？至于啥呀？不至于呀、啊！你这有什么好至于？你骂我一句，我骂你一句呗。那这有什么好至于的呢？咱也没咋地呀，我也没要拿刀杀了你，对不对？你说两句，我说两句呗，还至于吗？像我咋地了似的？我也没咋地呀。学抠石头人，无非就是想混，对吧？这怎么还掉线了呢？这塞拉斯掉线了，可咋整？这哥们掉线了。소환사가다시연결되었습니다소환사한명이게임을정加速器完了呀？应该是加速器有点问题。这少个打野可怎么办？소환사가다시연결되었습니다加速库单真的有问题，连下来蛮他就直接给我卡掉了。咋的了，兄弟？加速器坏了？加速器不知道为什么那个节点出问题了，他直接给我跳到170的屏。哎，我换了个节点好了。啥打野啊？这边赵信呢？南美的。항상최고를추구해
여러분 이제 시작이야. 周琦把我的野都刷了。 等会儿啊，等会儿六，等会儿六，等会儿六，等我六，马上六，几个兵，两个兵，一个兵，六了，啥玩意儿呢？这是石头人可能要六，这。 哎，能换吗？啊，算了，两个人，我这波就还可以。经典切屏，不切屏也死了。两个人塔下必死，那中单来了，肯定是没了。 我们俩全都是很少的血。 我真的是晕了，我他妈选个下路是康德的时候的人，本来这把正常杀鱼的话，这把打团我们就赢了，打到中期，我去，付出很大的。没事，慢慢来吧。慢慢打吧，也不急。还行，中下小游戏。 哎，蓝 buff 可以搞他一手。失速에서배우는 법이지。 적을 처치해. 적이 학살 중입니다. 我哥，你能去看一下，可以直接往红走不？红啊，我试试。 去了啊！不拿完了。不用了，不用，嗯。没了。好烦。这波，抓我你妈，上野又没了。
算了，这石头人我不刷了，刷这没用啊。慢猴哥，能踢，有踢。踢你快跑，你快跑，快跑，快跑！这上哪跑去？赵信三杀。这是谁啊？我杀个辅助其实意义不大。这边能来可以来，他没有大。我等我等我等。哟，他有大。不是，这石头人没用大呀。我操！没事，我应该能杀他。没事没事。他怎么还饿？坏了。好难，好难。哎，他下路没用大，下去的时候我不知道他用没用大。적을처치했습니다아군이당했습니다아군이당했습니다포탑방패가곧소멸됩니다你没打过他呀，兄弟。我肯定打。他那哎，他高兴可以那啥，没闪现没烂。这不残忍吗？不行，你要杀石头人儿呗，对不对？你没有加血。露露上哪去了？可以，还行。那人头啊，来个人头。什么你妈！每个人都有闪现躲我技能呀。猫咪 K 了我两个头了。这波阿应该没好呗，没那么快的。
没好。这不你有大杀杀人术可以杀他，那就来吧。可以拿了吧？哎呦我操！妖精应该能收，应该收，嗯，应该能收。可以，还可以，还可以。哎，我没气了，我现在飞机，不然我把这人头收了，我收了，我肯定可以。我这把没人头，这把有人头，我很好发挥的，真的是。杀人书，有点过分了吧？啊？啥味儿？没事，死了挺好。他杀不错，他没有船。这波我敢肯定他没有大，兄弟，我敢肯定，他100%没有大这一波。你 TP 出来塔没了？可以。留人，单杀他了，后面我把所有人单杀了。没打过吗 ？Nice， 可以。没料到啊！开花，这怎么能没料到呢？哟，你把他杀了？我把他单杀了。可以，可以，可以，可以。Nice， 还能能跑不？能杀不？能杀兄弟，为什么不能杀？赵信已经废了，这赵信才9级，我等级已经比他高了，好惨了，好惨！我把苏春单杀了一波，涨了好多经验。那石头人确实是有点肥呀。你妈12级了还给烧了，哎，真的，他怎么能等级这么高？他怎么12级呀？猫咪在跟着我呀，猫咪一直没管他，猫咪一直在跟着我，然后再跟踪在。要推中，我得来一波。20秒到，现在没有大招。哎呦！我现在太脆了，他们秒我，哎，他们全面都进了，可以留，可以留，哎，可以留他们，他们全采血，没事，我大刚好，这边是大招流，这边大招全给我，能把中打推了不？这个猫咪刚刚要挂我身上就好了，这不都死了吗？他们、哎、干嘛呢这？这中推中推中 ，nice 妖姬，这猫咪就跟着妖姬了，他没大没闪，哎，闪，没闪，不中意，可以杀，有意吗？追，减速 ，nice， 不追了，中中推，好吗？大龙可不可以，兄弟？大龙不行，大龙不行，大龙没上。那你们拿了吧，我不要了。
大龙就夸张了，好像大龙不行。确实，大龙好像是差点劲，拉倒。这幽咪这英雄有点厉害呀，我这一看。下回我也玩个幽咪。这是怎么就投了呀？投降了。这也太快了吧！我也玩个幽咪，我买个幽咪，然后。